诸位朋友大家好，我们今天继续播讲论语子罕篇第九章，子建之吹者，免衣裳者，与鼓者，见之虽少必作，过之必趋。夫子见到戴孝服裳的人，或者穿戴礼服礼冠的人，或者是失明的盲人，见面时即使他年纪比自己小，夫子也一定起身站立，而从他们面前经过时，也总是屈步快速通过。这一章讲礼仪礼节落在整个人间生活世界里，该当如何节制分寸节度。子建之吹者，之吹这两个字写成齐衰，齐国的齐，衰弱的衰，这里一个特殊读法读之吹，之吹之礼至于斩吹。之吹它这个裳服是由熟的麻布来做成的，缝边整齐，所以叫齐衰之吹之吹这两个字。古来丧礼分五等，斩吹、之吹、大功、小公、司马，依照远近亲疏各自有分别了。斩吹三年，直吹一年，大公九个月，小公六个月，司马是三个月，有远近亲疏，彰显人伦的一个区别，由近极远，父母之上，子吹之礼，在下我们讲了祖父母之上，或者伯伯叔叔之上，子吹再以此类推出去，这叫五福：斩吹、子吹、大公、小公、司马。子吹者就是服上，而属于祖父这一层的，叔叔伯伯这一层的也就是仅次于父母在上一层在外一层的这样，而你为他服丧的时候，穿的是行的是织吹礼穿的是由那熟的麻布所做成了缝边整齐的叫织吹。服丧当然要哀呀要以礼敬之，礼是分寸，是节度，是具体的仪节，也代表着一个规范，一个途径。子吹者，免衣裳者，免是礼冠，上衣下裳。免衣裳者就穿戴礼服礼冠的人，免衣裳者行礼威仪要行礼威仪面临时应该以礼敬之，这免衣裳者穿戴的礼服礼冠的人行礼威仪，当然你要以礼敬之。礼，礼之体在敬，礼之本在人，礼之用和为贵，我们讲过很多回的。鼓者，眼睛失明的人，临之、辅之、佐之，当然也不能够离开礼敬这两个字。眼睛失明，你接临他，你要辅导他，要左右的扶持着他，但是要不离礼敬。坐
见之虽少必作，作起身站起来叫作啊，这个不是行住坐卧那个坐，而是教之以进退坐坐之方，这个坐坐物这个坐坐文的坐，这个坐就是立起身来，跟坐下的坐啊是两个字，其实这两个音现在用国语用普通话读起来是一样的，但是它其实两个不同。这个坐文这个坐字，坐物这个坐字，它是个入声字，走啊，它是你看你听这个走，它就是坐起来站起来啊，啊坐下去走，你看它就是坐下去的啊，所以这个古时候那个声调它是有道理的，走走啊走。这走就是坐下来啊，趋啊，见过之必趋，趋啊是很细步快速前进。这个趋啊，就是你看这个舞台上啊，啊那走路啊，走得很快，但很细，用很细的脚步走。这个趋代表了尊敬、礼敬，细步快速前进。这是礼敬之行啊，啊，比如说你见到自己的父母亲，啊，远远的在那边，你要从那经过，啊，那你要自己所说了，要趋，啊，过之必趋，啊，那现在这里告诉，啊，凡是你遇见知吹者、免衣裳者、与鼓者，见之虽少，必作。过之必趋，为什么？这行礼呀、啊，丧礼当敬啊。一般堂上之礼也当敬，扶持鼓者之礼也应该要敬意。礼敬礼敬敬啊，你要懂得人家走到你前面来啊，你要站起来啊，来见面站起来啊，经过。啊，快速碎步前进，代表恭谨庄敬，这个道理是这样的，礼无不敬嘛，礼最重要表现出这个敬意，你表现出敬意那就得了。只见直吹者、免衣裳者与鼓者，见之虽少必作，过之必趋。诸根皆虽假，免以相假，以告假，见之虽小必走，故疾必哭。好的，我们今天这一讲就暂时讲到这个地方，感恩。